天早上，昨天晚上下了一夜的雨，现在我的营地有点潮湿。昨天晚上，就我这一块帐篷底下的地是干的，看一下外面。太阳似乎要有出来的迹象，但是云层还是很厚。今日早餐，葱油拌面。下着雨，先上午休息一下，剪一下视频。开拳，蛋炒饭好啦，可以吃啦。再次完成，就吃完了。今天守着我这一亩三分地没有出去过，因为这里实在是太难走了。但是一天不出去，也不太想办法。那我们去看看，这上面好像是一整片。缭绕着这个麦田的景象，还不错。麦子好像现在是已经开过花了吧？也不是很饿，那就吃个爆米花吧。